其实啊，你们宝马车的车主很多人换变速箱油，不能说是白换，但至少是打折扣的。以前呢，我说话比较极端，跟你们说，你们这样换变速箱油就是白瞎。那今天呢，我用事实来证明，你们这样换变速箱油就不是白瞎，至少效果也是大打折扣，至少只能起到一半的效果。今天呢，通过两台宝马，等一下有一台宝马五系 GT 要过来，通过两台宝马，一台 X6， 一台五系 GT， 发动机、变速箱总成都是一样的，我们来做一个对比换油，看换完以后有什么不同。相看一些网络伟大咖汽修界牛鬼神蛇的威力邪说，变速箱油坚决不换，不换不换，就那些变速箱坏了的，是变速箱本身就不经用，是变速箱的毛病，跟你换没换变速箱油没有关系。他说是为了帮你省钱，因为我说这个换变速箱油你开到10万公里再换，或者你开到20万公里再换都可以，都没问题。我说这话是为了帮你省钱。傻。那这是今天换的第一台啊，宝马五系 GT 535。这台宝马 GT 的发动机变速箱就是发变总成，跟边上这台宝马 X6 的是一样的。为什么换个变速箱油居然还要拿来砸呀？姚子啊，为什么拿来砸呀？那螺丝没用了是吧？宝马包括现在的奥迪啊，使用 8AT 变速箱的用的都是这种塑料的油底壳，它跟变速箱滤网是一体的。你如果说螺丝滑了，那你就得把这个盖子给我砸掉。这个变速箱油脏不脏？你们觉得要不要换？网上那些傻叉跟你们说变速箱油这辈子都不要换的人要不要换的？宝马采埃孚 8AT 的变速箱虽然说写的是免维护，那什么叫免维护啊？什么叫终身免维护？就是你把这个变速箱开废了然后换一台变速箱，那当然不需要维护了。来，我们来做个测试啊，姚子你接半瓶脏的变速箱油啊，先接半瓶，等一下呢我给大家做个实验，告诉大家为什么这个变速箱油一定要彻底换干净。好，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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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边呢我有半瓶新的啊，没用过的变速箱油，半瓶就之前用剩下的，但是是新的啊，咱把它倒进去，差不多倒到这条线就可以了。我们看一下，模拟成你如果没有彻底更换变速箱油以后的状态。好，可以了。然后咱们摇晃一下啊，这不能拿来喝啊，看到没有，如果你们是普通的重力更换，换完以后的状态就是一半对一半嘛，对吧？你变扭器里面的阀体里面的这个油没放出来，然后呢你新的油加进去，量其实是差不多的，两个对比之下，然后混合到一起以后呢还是这个德性，那你们是不是白换了？我倒出来给你们看一下啊，看到没有，倒出来还是这么脏的。所以说你换油不换彻底啊，跟你洗澡是吧，用半澡堂子的上一个人洗剩下的，再加上新换的清水，其实是没有什么意义的。再倒下钟哥是吧，换油不换滤等于洗澡不换内裤，对不对？你看倒出来的跟墨汁一样，是不是？这个呢就是传说中的变速箱阀体啊，它要经过变速箱滤网过滤以后再把新的油上去，它里面都是非常精密的阀体配合偶件，如果说你的变速箱油很脏或怎么样，就会卡滞这些阀体，导致你换挡有冲击，换挡打滑等等等等等等。拿了一个采埃孚的变速箱滤芯啊，它是跟变速箱油底壳一体的，正在安装。其实呢这个东西就是个滤网，国产平替版本也没问题啊，每个人要求不一样，要求高的呢就用采埃孚的，那如果你很有钱那直接拿宝马原装的，就是多一个宝马标，价格呢翻好几倍。用采埃孚 8AT 的变速箱油啊，那这个车呢咱们还是重力更换，如果有条件的话进行自我循环，自我循环呢12升油，那价格就贵了，但是呢换完以后给你的换挡感受，给你降下来的油耗是非常可观的，那具体这么做划不划算，那就仁者见仁智者见智的问题了。然后呢咱们把油打上去啊，打上去边上有打油孔，管子捅进去，先打到在没有启动的前提下有油流出来，然后启动车辆，加油的机器自己改一下啊，改个螺母上去就不用手摇了，然后呢用电炮转，省时又省力，对不对？那原来的油是绿颜色的，翠绿翠绿的，看到没有啊，打进去，好了，油出来了，然后启动车辆，启动车辆以后呢继续往里打，继续往里打的目的呢是让油充分的进入阀体，充分的进入变扭器，在车辆启动的前提下有油溢出，那就表示够了。现在呢在车辆启动的前提下有油溢出啊，就表示够了，然后把边上的溢流孔螺丝堵掉，这就是重力换油。好了啊，变速箱油换完了，那这个车呢换了5升多一点点，6升不到，这台车呢是重力更换啊，实际上呢是相当于是新油配旧油混在一起，那因为考虑到成本的问题，就是费用的问题，那车主说重力更换，那咱就重力更换。等一下去试个车啊，感受一下这变速箱油换完以后有没有丝滑一点。然后呢我陪这个兄弟去试个车啊，对面英皇国际已经倒闭了，小姐姐已经没有了啊，不用看了，还是看我修车吧。大油门来一脚，兄弟感受一下有没有什么变化，丝滑不？
欧皇起飞了，爽，丝滑不丝滑？我们出来试呢，不是大脚油门啊，那只是爽一下，主要是看一下低速换挡还有没有冲击。然后呢，这种重力换法呢足够用啊，绝对是足够用的，日常使用没有问题啊。但是到时候我再给你们表演一下循环换得更干净是啥感觉，优秀之上再优秀是啥感觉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给这台宝马 X6 用循环的方式，用那种你们没有见过的循环的方式给你换变速箱油，绝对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啊，这个是我首创的办法。换完以后看效果，拿事实说话。这台车呢是我小舅子的车子啊，车牌我就不挡了。那很多人误以为我们修车很有钱，开宝马 X6 对吧，开奥迪对吧，其实不是的，买的是二手车啊，大家不要误会，我们修车只能过个小康啊，不可能说买新宝马新奥迪。而且啊，这个采埃孚8AT的变速箱还有个漏油的问题啊，很多车这个一体式的变速箱油底壳都是漏油的，看到没有，所以说该到点的时候该换就换对吧，别抠抠搜搜的。来，姚子跟大家讲一下这个螺丝干嘛的，孤零零一个螺丝在这里，应急的，应急的，怎么使用它？拧到最上面这个空档，把这个东西把上面那个摇臂顶上去，就自动进入空档，可以拖车，对吧？哦耶！然后呢，这辆X6，咱们也把油放掉啊，烫不烫？好，烫不烫？接半杯，好，够了，咱们先把油接起来啊，能放出多少油来？这个呢是早上那台5系 GT 换下来留下来那一点，咱把它新油跟旧油混到一起。还是脏，对不对？这就是你变速箱油换完以后，你变速箱内部的情况，你说换了有没有用？是不是？添油战术，是不是？这是最不明智的。这个就是换下来的油啊，你们也看到了，跟机油是不能比啊。如果跟机油比，这变速箱早点就废了。所以说，这个变速箱油换得干不干净，跟你这个驾驶感觉、驾驶体感、油耗以及变速箱寿命有直接相关的关系。那些网络伟大咖让你们这辈子都不要换变速箱油的，变速箱坏了他赔给你吗？啊，你去找他有用吗？同样道理，这个变速箱滤网也得换啊，看倒出来的油黑不黑啊，是不是啊，渣渣多不多啊，你们说要不要换？今天的重头戏来了啊，我面前摆的这一排变速箱油都是要给这台车循环更换的。很多人会说循环很贵吧，用采埃孚原装的油循环确实很贵啊，所以呢我今天拿了我们德联的油，主打一个性价比，这个油也是大品牌德联的，绝对没问题啊， 8AT 6AT 上面写的很清楚了，油的颜色也是绿色的，其实呢绿色跟红色问题都不大，为什么呢？它主要就是着色技术一样，这个变速箱油呢只要粘度达标、参数达标都没问题，再换上一个国产品牌的优秀的变速箱滤网，这个滤网呢其实里面就是个过滤纸，你不是说一定要用采埃孚的，你用国产版本的也可以，只要过滤纸质量好就没问题，要相信国货，国货崛起。那如果说你是土豪，我一定要用采埃孚的油进行循环也可以，但是得加钱。这个是德联的8速变速箱油，也是绿颜色的，是平替版本，我这是替你省钱了，对不对？总共12升，循环清洗的时候差不多是一半一多半的量啊，所以说差不多要倒进去，差不多倒进去6-7瓶，这满满的一桶啊，看到没有，这地上12瓶啊。然后呢油的位置要高于变速箱的位置啊，来启动，启动。难道车上的图哥睡着了吗？新的油吸进去，每个档位都挂一下，踩刹车踩住啊，新的油进去，旧的油出来，以旧换新，倒档、低档、S 档都来一下。等到它出来的油变成干净的，变成清澈的，那就表示以旧换新，替换完成。很多人啊说这个循环机有压力，其实是无稽之谈。但是呢，我们用它自己的力量吸进去，这种没话说了吧？可以了，熄火掉。好了，出来的油啊，这个是洗下来的油。现在呢，我们看从阀体各个地方流下来的油都是干净的，对不对？彻底的换干净了，是不是？这个呢是循环换下来的一池子水啊，没有你们想象的这么黑啊，因为这个本身池子里有点脏，这个油呢放下来大概只有这个一半的程度这么黑，但是这个一半的程度也已经够黑了，够脏了，对不对？换油不换滤等于洗澡不换内裤啊，凡是能够拆的都给它换掉，除了有些变速箱滤网的变速箱内部的那是没办法。那我们用的呢是国产平替版本的，非常好的一个牌子啊，有国家3C 认证的，我个人认为这个里面过滤纸的质量一点都不输给采埃孚原装的，其实底下它就是一个过滤网，只要过滤纸好，我认为都是一样的，没有必要说非要追求采埃孚的，非要追求原厂的，我觉得没必要，除非你钱多。然后呢咱们把油打上去啊，只要是采埃孚的变速箱打油口都在侧面，差不多打5升多一点，等到有油溢出啊，启动车辆，好，启动，
启动，启动以后接着打油，启动以后呢，油会往阀体，会往变扭器里面进去，等到启动的情况下，有油一出就表示够了。好，然后把这个螺丝一堵，对吧？就完事儿了。在热车的情况下啊，有油流出就表示流平了，流平就够了。我呢，长期在金华、永康两个地方混啊。那么本地的车友想要用这个方法来找我换变速箱油的，12瓶变速箱油循环加一个国产平替但质量非常 OK 的变速箱滤芯，价格等于你平时用柴 F 变速箱油或者用原厂变速箱油重力更换的价格。宝马全系柴 F 8AT， 奥迪使用 8AT 变速箱的，路虎使用柴 F 8AT 变速箱的，这个方法通通有用，欢迎大家来找我。如果是隔省的，或者在杭州啊、上海啊、或者江苏啊跨几个省的，大老远要过来找我换变速箱油的也不可能，油费路费也不划算。你们可以参考我这个方法啊，让当地修理厂帮你们这么换，换完以后相信会有与众不同的丝滑感受。去试个车啊，又经过英皇国际，不用看了，小姐姐已经都没有啦。姚子丝不丝滑？丝滑的，比那种直接往你家的重力放的丝滑了很多啊。那就是说这个是丝滑无比，对不对？对，放的比较彻底，放的比较彻底啊。确确实实有效果，你不要欺骗网友啊，到时候万一来了人家说不丝滑，对吧？现在政策都没了，政策都没了，是吧？你们要是不相信啊，亲自跑我店来试驾啊，我的 Q5 还有我小舅子的X6，你们都可以试啊，丝不丝滑？这试车归来，丝滑无比啊，同志们，你们觉得我这个换变速箱的方法好不好？绝不绝？你想不想换？这个卫生搞笑，同志们，卫生啊！哇，你怎么修车还穿拖鞋？我穿拖鞋跟修车好不好有关系吗？火云邪神也穿拖鞋。这跟他扎手排行榜第一名有关系吗？兄弟啊，你都开宝马了，你的智商啊怎么就不在线了？我真怀疑你是怎么开上宝马的，这么大个发动机，机油的要求又这么高，你居然会去相信168、198。好了吧，发动机废了吧，里面都是机油吧，高兴了吧，以前省下来的钱都吐出来了吧，吐出来还不够，你这发动机修完以后啊，按照你那抠抠搜搜的个性，这个不换那个不换，性能还达不到原来的，也就是说你是花了更少的钱，吃了更大的亏，然后呢又更多的吐出来，而且发动机还达不到以前的状态，你说你傻不傻？就是这台倒霉的宝马525，宝马 F18 的 N52 发动机啊，同志们，168、198的机油用多了，什么下场？大补汤啊，是不是？本身宝马的发动机要求高，工作温度高，你还不去用真正的全合成机油，一定要去相信那种什么168、198，明显是低于常规价格的，明显是超出常识的东西，你还会去用，是吧？三岁小孩都知道的道理，你不明白。你看这个宝马 N52 的，不得不大修吧，用了这个88、99、168。老邓，这车大概修修多少钱？26,000啊。26,000是吧？因为他那个给他换了个拆车缸盖，对吧？哎呀，所以说啊，让你们去用那个168、198，这货原来哪里保养的？是外面，不是你自己做的吧？不是，不是啊，咱们这边不用差的机油，对吧？对。这个 N52 525的这个汉斯装了啊，本来是不用搞这一次的，对吧？好好的一点毛病都没的，非要用168、198，那没办法，你们用这个机油，我们有发动机修，对不对？这个是 N52 对吧？对的。啥情况？为什么要大修啊？机油不上来是吧？对。哈，这个全部拉掉了，进气凸轮轴全部拉干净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缸盖基本上就报废了。你这缸盖买买得多少钱啊？他这个偏心轴也拉掉了，要搞了个拆车是吧？嗯。哎，本来都可以不用换的，你看，浪费多少钱？得亏有拆车的给你买。你要买新的啊，亏死你！这边是已经洗干净装好的啊，你看新的时候就是洁白洁白的，被他搞成那个逼样。你像他用的是什么机油？那正规的呢是应该用什么机油呢？是吧？都是用壳牌机油，他们家对不对？而且还有这个壳牌的授权，是吧？我呢是大众奥迪系统出来的，所以这种大众的奥迪的会比较多一点啊。包括这种德联呢都是代理那边拿的。通过这一次惨痛的教训，我个人建议大家啊，不光说是我们汽修行业，各行各业都是一样的，便宜没好货，好货不便宜，天下没有白占的便宜，懂不懂？机油你就算不用最顶流的机油，你不用美加壳的旗舰品牌，你也至少搞一个大牌子，对不对？能找得出出处的，
是吧？不要去管什么幺六八、幺九八，是吧？不要去管那个什么大脚趾啊，这个什么东西，某个汽车连锁机构的什么88、99，对不对？车子搞坏了，人家直接一句话给你怼回来，说你保养不及时啊，说你是去他们之前，去他们那里之前就已经有油泥了，你找个说理的地方都没有，是不是？所以说不要相信低价引流，找一家诚信靠谱的修理厂，这个才是最重要的。